牛啊呀，有点下了雪了，你看看吧。今年这是最大的车雪吧？该没下过，该没下过这么大的雪。天比天老小。哟呀，咋了吗？断了啊？脑断。手指把也挠断了。带着门口，带就是着。看刀子管下配的管。哎，冻住了。哎呀，比吹到冷了，这天气。冬天就不冷，还给了暖和工程。这水泥楼不少，一黑夜就冻熟了，是吧？水泥楼。有些就冻熟了。下头带出来全是白，高度的。我这是妈，这做啥个饭呀？吃烙饼。这是湿面烙饼吧？今儿吃的。湿面烙饼。熬菜还是炒菜？熬头熬啥呀？熬白菜。晒一起这大块块的好吃，熬的。还要切个白菜啊？切个白菜呢。胡麻油，再来点咸。再炒会儿。辣椒面，大蒜叶，白菜，倒点酱油，点咸盐面。这生了吗？冻豆腐。冻豆腐，熬菜也烤出里头就不吃。爸爸不爱吃，也不吃，一冻了就不吃。熬菜熬好了。好嘞。这大锅了一走就捞完了吧？捞完。这胡麻油。胡麻油。胡麻油就火了了啊，没事了。这是胡麻油。哟啊，都去这水条条这儿了，一卷千层饼。在这讲。我给它水。这胡麻油捞这饼就火了了啊！好看啊！说得到？是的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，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。